剧名啊，边检轴承如何更换？出过视频，就是这个大轱辘轴承啊，这轴承坏了，看见没？大灯，它坏了之后吧，它半坏不坏出现一个啥动静啊？就是一走道，一吃劲，有时候嘎嘣一声，有时候嘎嘣一声，有时候没有。更换它的方法就是先把大轮拿掉啊，前面的锁帽、垫片拿掉，轴承拿掉，轱辘往下一抬，抬之后就出现这个部位。除这个部位先摘这小齿子，小齿前面有个卡簧，用扁螺丝刀子插住一别掉下来了，然后用抓啊把这个轴承抓掉，就类似于这样式的三角抓一抓。如果没有抓的就用剁子往出剁啊，用抓比较省劲。抓了之后啊，把这4个螺丝松开，这4个螺丝啊，这个轴承啊，球面轴承，将这4个螺丝卸掉，后边锁帽缩开，对，然后轴承啊打碎就掏出来了。有的它直接就是干碎了，这块是没干碎，但是有亮，但是咱就直接把它打碎，然后拿出去。球面轴承啊有2点，看见没？这嘎一个点，对面一个点，然后对点轴承啪就扣出来。然后啊，将轴承也是按这个大小面塞进之后就上上了。这上完之后，看见没？一会儿打紧就好了，要不然不够用。上紧就完活，救援完成了，更换个轴承解决问题。好的，老百姓的苞米今天都丰收啊，大苞米棒子都不小。我是胖丁儿，我依然走在救援的道路上。你们那块收完地没？